次跟玉茂姐姐讲话啊，这么喜欢玉茂姐姐啊，嘿，这样子哈，这样每次洗澡都来看玉茂姐姐好不好？这样你就是要妈咪不能换玉茂的意思哦。嗯，不行啊。嗯，玉茂玉茂姐姐就长得不一样了。甜甜就不认识了，是不是？啊？我不要把你穿衣服了。有这么多话跟玉茂姐姐讲，妈咪吃醋哦。等一下再讲哈。妈咪吃醋哦。哎呦哎呦，有这么话，待会再讲。